句句下相同心愿，星星应该听得见，不然它怎么灵验。哪怕你给我的世界是浪漫，我也会在你目光里笑得很甜。等你在人海里眼前，那王爷喜欢吗？会发现我的爱比星光还好看。喜欢，就算我给你的誓言是浪漫，也会用余生检验什么是永远。我不要在这里待一晚吧，有没有人来救救我？我想回家。王爷，快来救救我。奇怪，昨晚又只记得他的脸在对我笑，还有一阵香，是怎么回事啊？算了，现在不是想这个的时候，我堂堂成王，不能就这样被一个女子说服。既然以柔克刚这招对他有用，那我就假装爱上他，将他宠上天，然后趁他掉以轻心时反杀。王爷，拿着你的休书滚出王府，从今天开始真真才是我的王妃。王爷，你不爱我了吗？好可怜啊，我都不忍心看。还不快滚，别碍到我家真真的眼。我们走。你笑什么？没什么，没什么。午后你来一趟花园呗，我有事和你说。哎，小心。莫非前面是个火坑？怎么可能呢？好了，你睁开眼睛吧。你姓花，所以我用鲜花向你表白。以前是我做的不对，能不能给我一次机会？我会好好保护你，爱你，做一个你喜欢的好夫君。你一上午没训练，就做的这些。没事。那秦佩真呢？我下次见到他，一定和他说清楚，我跟他已经是过去了。现在我心里只有你一个人。我等了一晚，不是来听你们这种屁话的。现在光天化日在花园，用不了玫瑰香，怎么办？有刺客！他居然如此护我，还为我受伤。王爷，你没事吧？是真真，走了，不能让花冰雨知道。哎，你别去，你都受伤了，纸交给我。王府出现刺客，怎能不管？不行，我要保护好你。你不是想让我成长吗？那你就应该放手。如果连这点小事都解决不好的话，我还有什么用呢？秦山，快保护好王妃。是。那王爷小心。真真，真真，殿下，你怎么会在这里啊？我是因为太想念殿下了，殿下有了新欢，就忘了对我的承诺。没忘，没忘，只是现在的王府跟以往不同了。现在我受制于华冰玉，暂时无法娶你，但你放心，我答应你的事一定不会忘。其实真真怎么样都可以，只是殿下过得不舒服，真真心里就不舒服。殿下放心，
我一定帮你除掉花冰玉。一定很疼，你这几天千万不可以碰水。这点小伤不碍事。倒是王爷，今天的功课做完了吗？我还有一点功课没做完，你先休息，等我做完马上过来陪你。我为什么今天心一直扑通扑通的跳？哪怕你给我的誓言是浪漫，我也会在你目光里笑得很甜。等你在人海里厌倦，你会发现我的爱比星光还好看。就算我给你的誓言是浪漫，也会用余生检验什么是永远。世界说成小小不言，我们一起把梦想都绑进现实里面。